嗨，大家好，我们今天接着来聊儿童咳嗽啊。我将把每一种疾病给大家做一个系列啊。我们近期讲的就都是儿童咳嗽，大家也不要着急，包括营养素的补充，我将全程的按我们的这个系列去走，所以希望大家多点赞，多点关注。我们今天来给大家讲儿童咳嗽3啊，儿童急性咳嗽的时候到底要不要使用祛痰药啊？比如什么索甲斯坦呀、氨溴索呀，还有这个乙酰半胱酸这一系列的药物啊，明确的告诉大家不推荐使用。欧洲呢现在是不推荐2岁以内的孩子去使用祛痰药，加拿大不推荐6岁以内的孩子去使用这个祛痰药。我们现在目前呢，在这个整个的指南里面我们能找到的非常明确的就是祛痰药的安全性和有效性呢，现在缺乏相关的研究所以不再推荐常规的去使用祛痰药，尤其是2岁以内的孩子去使用祛痰药，一定要谨慎再谨慎。您学会了吗？父母多学习，孩子少受罪。关注我，我是刘健叔叔。